网络宣教论坛从2009年开始到今天是第7届，这是几个福音机构一同联合，一同来配搭，不是一个常设的机构，但是呢，我们每一年学习如何一方面针对参与网络宣教的机构一些专业的同工们，一方面呢也对所有对网络宣教有负担的弟兄姐妹。所以比较是技术性的大众性的这2方面呢，我们一起来配搭和施工。那这一届呢，我们的主题是新媒体时代如何传播生命的信息。那我们特别注重的就是如何在新媒体的这样的一个时代当中，我们的信息能够接地气，我们的信息如何能够使用新媒体这个工具，却成为有效的传福音的内容。所以内容是我们这一次最注重的，就是我们如何有生命的信息和内容来使用新媒体。那各位从今天早上一直到现在，包括在专题讲座当中，各位听到许多的信息许多的资料，许多的意见。那我想我不再做重复我不再讲新的信息。那我要请各位稍微温习一下因为我们听到了这么多的内容。那各位都知道，在我们生命当中，对我们最有意义的、最有帮助的，不是那些你必须记住的东西，而是你无法忘记的东西。我再讲一次在我们生命中对我们有意义的、最有帮助的，不是那些你必须记住的东西，而是你无法忘记的东西。那么你今天在听了这么多的讲员，这么多优秀的、非常杰出的、非常有先见的讲员所讲的信息以后，那请问对你来说最有无法忘记的是什么？关键字，我们每一个人讲一个关键字好不好？你在你今天所听到的信息当中，或者你把讲义拿出来，你稍微温习一下，你觉得今天早上从Dr. Richard 以及李安达长老，以及每一堂的 workshop， 以及杨杰长老帮我们讲到的教会的应用，那从一些机构的介绍当中，你觉得对你来说最无法忘记的一句话或者一个关键字是什么？好不好？我们每一个人都分享一下，好不好？来，转发，网，好，来，说人话，好，不要说神话，说人话，来，关爱灵魂，好，来，知道人的需要来，人人都可行，人人都可行，好。Dr. Richard 说，不是 side problem， 是 heart problem。是 heart problem。OK， 好，来，还有没有？我们每一个人都要讲来。走进人群。走进人群，好。Action， 好。来，还有没有 ？Gospel is not a good news if it's got too late. 好来。Gospel is not a good news if it's got too late. OK， 好。Gospel is not a good news. OK， 好，对，把握时机，及早的行动。好，来，还有没有？看见人民，看见人民，看见人民，怜悯，好，怜悯的心，来，很好。还有没有？大数据，这个词可能是比较新的名词，大数据，很好。O2O， 好，很好以网织网，网上网下结合，好，很好。还有没有哪一个关键字你觉得对你来说最有触动的？是你回去以后，你跟你的朋友或者跟你的配偶、跟你的弟兄姐妹会分享说，我今天至少听到了一个关键字。对的 ，right side，OK， 往撒到 right side， 很好，来。感染社区，好，我们听到这个词好，来，还有没有？
计算机的计算速度非常重要。好，计算的速度非常重要。好，很好，来。网络宣教士。网络宣教士，好，这是我们的 identity 啊，我的身份是一个网络宣教士，而且每一个人，我们都可以成为网络宣教士，不一定你要会写，但是你可以转发，你可以参与。来，还有没有？因为人在那里，因为哪里有人，我们的宣教和福音就要通，所以这是网络施工。对，网络施工到有人的地方，到人多的地方，到有需要的地方啊，来，很好，还有没有？我们的生命是最重要。生命最重要啊，我们以生命来传达生命，来，还有没有？新媒体。来，后面。多元化。多元化，多元化，好，来。神用每一个人爱睡觉不睡觉。很好，爱睡觉的，不睡觉的，神都可以使用，可以放心的睡觉啊。来，好，真的好，印象深刻啊。来，还有没有？在群里要存款才能取款。好，要存款，你才有资格取款，很好。这些都是印象很深刻的名词哈，这代表我们网络宣教的一种方法啊，各位抓住。好，还有没有 ？ISP，对，就是content provider 跟service provider 啊，有的是提供内容，有的是提供服务，我们可以双重并进。几天之内10万个人。8天之内10万个人点击，为什么8天之内10万个人点击？刚刚有讲到几个重点啊。好，新媒体时代。新媒体时代，对，我们已经进入这个新媒体的时代。互联网时代。互联网时代，互联网，互联网从互联网进入到互联网，好，这也是一个很新的观念哈，对我们很有启发。好像有人还没有讲话啊，来153条鱼。153条鱼啊，153，好，来，我们讲员们也可以分享吧，你们关键字，你听到的关键字是什么？life， 生命啊，生命的内涵是最重要的。好，最后一个来，还有没有一位？最后一位。捐款给网络宣教士。我想我们刚刚各位都已经分享了，从这些关键字里面，我们可以看到，在这一天的信息当中。我们所关心的就是我们怎么样传达生命的信息。我们新媒体是一个工具，现在互联网也是一个工具，但是最重要的还是信息为王啊，就是我们的信息如何能够针对时代的需要，是从天上来的信息，是时代性的信息，是用神的心意来对这一个时代的人说话。是耶稣基督今天坐在我们当中，今天来到Houston，今天来到中国大陆。当耶稣基督看到天津的惨案的时候，耶稣基督会说什么？耶稣基督会传达什么样的信息？耶稣基督会如何对这个时代的人说出及时爱子分疗的话？这是我们了解耶稣基督所的生命，他的信息，他的心肠，然后我们所传达的信息。还是这个时代真正有意义的信息啊！感谢主，让我们能够从许多讲员的身上得到这么多的领受。我们从他丰富的信息里面都领受了，而且恩上加恩啊！那么现在最重要的就是我们领受了这么多信息，得到这么多的观念，有了这么多的认识以后 ，action， 我们就去做。如果我们已经是网络宣教的同工们，我们从这些新的观念当中，如何在我们的机构里面，如何在我们的事工当中精益求精？如果在座各位是有兴趣的，从今天的
信息当中你感受到兴趣，你觉得有负担，你愿意去参与，你就开始去做。今天晚上就开始转发，今天晚上就把你今天手机上所照的，就转发给你的微信群，转发给你的email 的一些同工们，转发给你所认识的人，立刻就去做，然后渐渐你就进入这领域当中。那如果你今天有一些好的信息，你听到一些好的信息，你觉得哪一堂或者哪一段对你特别有帮助的，那我们今天所讲的都有录音，会放在 IMF 第7届 IMF 2015 IMF 的网站上。那我们会各位就可以到上面去下载，然后呢可以转发给你周围的人，或者转发给你认为他应该来听的人，或者本来应该来今天没有来的人就可以开始去做这样的工作。那我们把一些文章，把一些机构的文章，把一些杂志的文章，把一些网站的文章，把一些微信的文章，我们都开始去立刻去转发，你就成为一个网络的宣教士我们在实际的行动当中来落实。好，那明年还是会继续有网络宣教的论坛可能不在这个 Houston， 可能在不同的城市当中。但是各位可以注意网络宣教论坛里面的这些资料，因为我们讨论的或者我们一些录音、录影或者一些资料都会放在这上面，就会可以从这里得到很多的帮助。好，我们就结束到这边，我们感谢主，让我们这一次的聚会能够顺利的进行。那等一下聚完会以后呢，参与配打的同工们请留下来我们讨论明年到底时间、地点以及主要的主题跟内容就在餐厅楼下的餐厅我们集合，也很感谢西区教会为我们预备了晚餐，然后我们就可以很快的讨论。好，那要合影吗？可以。要合影好，那我们做结束的祷告，好不好？天父，我们感谢你的恩典，感谢你，你是生命的主，你赐给我们生命的粮。主，当我们在这一个时代，在这个网络的时代当中，我们来分享你生命的粮的时候，主，求你让我们从你那里得到技术，得到内容，得到信息，得到负担，有你爱世人的心，有你在十字架上为罪人而死的这样的爱心。主，让我们把这生命的信息传达出去。感谢你借着网络宣教论坛，让我们众机构以及教会可以一起配搭合作。我们真是感受到你圣灵赐给我们和唯一的心，你也将每一个时代所需要的信息和技术，借着我们这样的论坛，你来教导我们，让我们成为一个学习的人，让我们成为一个传播的人，也让我们成为一个行动的人。我们为今天在这里的领受献上感恩，感谢你的引导和带领。我们谢谢你，让我们众讲员，让我们众同工，让弟兄姊妹可以在这里一起来学习，求你继续带领我们前面为你而活的脚步。祷告奉耶稣基督圣名，阿门。